Hello，兄弟们，我是有风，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一个油管的一个视频优化或一个管理工具，它的名字叫做 TubeBuddy。TubeBuddy 它就像一个贴心的一个浏览器小助手啊，它可以直接嵌入到我们的一个 Google 浏览器里面，和油管的话紧密进行合作啊，操作起来的话简单又方便。它有很多比较实用的一些工具，可以帮助你优化视频，提高视频的一个搜索排名，还能帮你轻松的管理你的频道。TubeBuddy 的话，它有2个版本，第一个版本是免费版，还有一个版本的话是付费版。今天的话我都来演示给大家来操作一下。第一次进来的话，我们可以打开 TubeBuddy 的官方网站相关链接我会放在视频下方简介里面兄弟们可以直接打开这个链接，跟着我一起来操作一下。打开 TubeBuddy 的官方网站以后的话，我们选择这里有个 AI 工具，这里我们点击下载这个插件。我们点击右上角这个按钮，先把这个插件的话安装到我们的浏览器上面。当我们安装好这个插件以后的话，视频的右边会显示出来那个 TB， 或者说这上面有一个 TB， 那说明这个 TubeBuddy 的话已经安装成功。那我们也可以点击浏览器右上角这个按钮，我们这个我们点一下，把它钉到我们这个上面来方便我们打开。浏览器安装好以后的话，我们需要点击这个右上角这里有个登录到一个 TubeBuddy， 用你的一个油管的一个邮箱登录进来就可以了。当你登录进来以后的话，这边的话就有一个工具栏，它可以分析一下，大概分析一下我们这个视频。比如说它一共有多少播放量，有多少评论，有多少一个喜欢，还有我们整个频道的一个数据。比如说我们这个频道一共获得了100万次播放量一共有3万6的一个订阅数。这边的话，它会提醒你我们这个视频上面有些东西做了，有些东西没有做。做了的话，它会打个勾；没做的它会打叉。比如说我们在我们的视频最后加上了一个视频卡片，在结尾我们的字幕增加了，有连接到我们的 Facebook。我们评论的话有置顶，比如说我们这个评论有置顶。还有2个东西我们没做，一个是增加章节，我们这个视频没有增加。这个以后的话，我们就知道大概我们这个视频还要优化哪些内容。下面的话，它会把我们这个视频里面所用到的一些标签的话，全部给显示出来。比如说我们这个视频里面用到了网上赚钱这个标签，那如果说这个是你竞争对手的一个标签，那你可以直接点击这个按钮，复制一下它，把它复制到你的一个剪贴板。那你可以点击这个按钮进行一下复制。复制下来以后的话，你可以先用记事本的话，把你这个竞争对手在这些里面他用到的一些标签的话，你可以存下来。下次你在上传你的视频的时候也可以用这些标签，那你就不需要每一个手动去增加了。现在我介绍的是它一些免费的功能，等一下我还会介绍它一些付费更高级的一些功能。我们频道的一个后台，那我来一一来教大家TubeBuddy 它有哪些功能。左上角这里有个 TubeBuddy 的一个图标，右边的话也有它的一个小工具，我们都可以点来用一下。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视频里面有些什么样的功能。随便点开一个要优化的视频，假如说我要优化这个视频，我先点击一下它，点击一下编辑，从上到下来给大家大概讲解一下。这里最顶上的话有一个标题生成器，那它是 TubeBuddy 最新的一个功能 AI 功能它可以直接帮我们生成标题。我们点击一下它，这里点击一个生成数据，它目前的话只能生成英文的一个标题。我们点击左边这里有个标题，比如说刚才的话，那我们在英文的话也有一个标题，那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标题复制过来，然后粘贴进来，用作我们的一个英文视频的标题也是可以的。那先回到我们这边，再往下面呢这里的话它可以帮我们增加一个章节。说到了这一段以后的话，我点击这个加号它会把这个章节加进来。这里的话你可以把你的一个名字的话也写到这个地方来，再让它继续播放。一个好处就是你今天这里还有个工具叫做一个封面图的一个分析工具，那我们点击一下它，它可以对我们这张封面图的话进行一个分析，它可以分析出我们这张主图它哪个位置的点击率比较高。这个黄色越亮的地方，那说明的话有人点到这个位置就越多。可能越靠近我人这边这个方位的话，可能更多的话是点击这个位置。我还可以增加一张其他的封面图出来，我们可以来运行一下，进行一个 A/B 测试测试完以后的话，它会给我们一个数据，你哪一张图片的封面图比较好到时候你就可以用哪一张的一个封面图。上传进来以后的话，你直接这里点击这个运行一个 A/B 测试。做视频的时候最好的话多做几个封面。我们来看一下哪个点击率高，最后我们用哪一张。因为在油管上面的话，图片封面的点击率还是对你的流量影响还是非常的大的。你点击率越高，那你获得的流量的话也会越多。这里它还有一个生成封面图的功能，但这个功能的话我都觉得一般
啊，这生成封面图的话，它可以直接从你的视频里面，比如说选择一帧来作为一个视频的一个封面图。我随便点开它的一个，比如说我选择这一帧作为我的封面图，这里点击一个继续，然后会在上面的话增加文字。啊，你点击文字的话，你可以打到这里，打到它以后，你可以来增加进来，也可以拖动把这个字变大变小，或者说更改颜色都可以。啊，如果说你是新手，那做封面图，啊，你不是很会，那这个功能你还是可以将就来用一下。啊，设好以后的，你直接点击一个继续，啊，它就可以帮你应用就可以了。我用的比较多的话，下面有个标签生成的一个工具。那在上面的话是我们自己填入的一些标签啊，在下面的话它会帮我们生成一些可能流量比较大的一些标签，直接可以点击这个加号，点一下它以后，你看它会自动加上来。再点击这个，比如说这个 ChatGPT 赚钱项目，点一下它，啊，它会自动加在上面来，那非常非常的方便。因为有时候这个标签的话，你如果自己去想啊，你没有一个数据的一个支持，你随便写的，可能的话没有多少流量。但是如果一旦我们用 TubeBuddy 的话，它是经过数据分析以后，那找出了最适合我们这个视频，而且的话可能流量还比较多的一些标签，啊，用这些标签的话，我们可以全部的给它加上来，啊，非常非常的方便。比如说我们还可以查询一下这个关键词的一个搜索量，比如说 GPT-4，我们双击一下它，它会调用出这个 TubeBuddy 的一个关键词的一个分析工具。在这里面的话，我们可以看到。那我们这个关键词的一个表现怎么样？这个分数越高啊，说明的话，我们这个关键词的话，在我们这个视频里面的话，可能获得一个推荐流量的话，可能就比较多。这个是这里有加权或者说不加权啊，它们唯一的区别的话，就是加权的话，可能分析出来的数据的话会更准确一些啊。建议大家的话可以用加权，选左边这个加权来进行一个分析。下面的话可以分析我们这个关键词，比如说 GPT-4O。它的一个搜索量以及它的一个竞争程度。目前的话 GPT-4啊这个词的话，它的竞争程度还不是很大，因为 GPT-4O 的话可能是才出来。这边的话有一个总的一个搜索结果，比如说 GPT-4O 一共的话有500多个视频是关于 GPT-4O 的。最底部的话就是我们这个视频和我们头部排名的一个视频的一个对比，那平均播放量是5700，最少播放量是247。我们最近的5个视频的播放量是1.7，那说明的话，我们离这种优秀的话还差的很多。那我们这视频的话，还有很多优化的一个空间。那右边的话，还有一些我们关键词相关关键词一些推荐。那我们点击它，随便点一个关键词进来以后的话，它又会跳转到这个指的关键词里面来。那里面的话，它又会推荐非常非常多的关键词。那如果说你觉得这些关键词有东用的话，那你可以把它选中。那选中以后的话，下面有个行动的话，我们这里可以复制到我们的一个标签列表。那我们可以复制到我们下面选择好的一个标签列表。比如说我这个是关于 GPT 的，我这里可以新建一个标签列表。那我的名字的话，命名的话就是 GPT-4O。那下次如果我做关于 GPT-4O 的一个视频，那我就可以直接调用它这个标签就可以了。刚才我已经建好了，我这里可以直接复制的，比如说 GPT-4O， 点一下它啊，它就复制成功了。那等一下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在标签里面把刚才这个关键词的话调用出来，放到我们的标签里面的话，可以看到 Google 的一个大概的一个搜索的趋势。比如说这里突然的话就涨起来了，然后这个可能是 GPT-4O 刚刚发布的时候，突然的就有很多人进行一个搜索。还有相关的一个主题，我们可以看到，比如说关于这个关键词，它有哪些人来搜索哪些？那比如说 GPT 怎么工作的，那 GPT 怎么用？那这里面的话有很多主题。那如果说，那我们就可以在里面寻找一些零个一个怎么样使用 GPT 这样的一个教程。那因为的话，这里面搜索人比较多。那第二个的话就是分类，它会有可以对我们的标签进行分类。那我们这里可以自动分类。通过排名的话进行自动分类，比较重复的一些标签也可以选好以后点击一个应用关闭。这个的话有一个导入的话就是比如说我们将刚才建的一个 GPT-4O 的一个标签，那它会出现在里面，那我们可以直接插入进去，点一下插入。那这个标签的话，你可以看到它会自动插入到我们这个标签里面来，那非常的方便。那如果说你以后的话再做相关的视频，那你不需要单独再去找标签，我们直接可以复制进来。第4个功能，我觉得翻译这个非常的实用它可以自动。那如果说我们做的是一个多国语言的视频，那我们需要我们的视频的话被
啊，因为印度那边的朋友看到我们可以翻译成印度语，被日本朋友看到我们可以翻译成日语。这标签的话，它可以全自动的进行一下翻译。上面的话，我们可以选择翻译的语言啊。它下面的话给了一下我们的视频受众的话，看英文字幕的占了38%，看中文的占了42%，看日语的占比9.3%。那有了这个数据以后的话，我就可以把我的标签的话翻译成一个日语。因为我之前的话，我都不知道我的视频可能会被日本那边的朋友观看，一个阿拉伯啊，还会自动翻译过来啊，非常快速方便。那我想把我的标签翻译成一个，比如说我想把我的标签翻译成一个日语啊，因为它下面的日语的话，我的视频观看量还是有9.3%。翻译过来以后的话，你直接点击前面这个加号啊，它就会自动加到我们的标签里面去。那我给大家看一下。啊，我刚才点了这些，你看下面的话，自动化它会把这个标签帮我加进来啊，非常的方便啊。最里后的话，这里是个关键词一个搜索功能啊，我们可以在里面的话可以搜索非常多相关的一些关键词，比如说我搜个 GPT-10O， 可以看到我们同行的一些视频的一个结果啊，里面有很多你们可以点进去参考一下那些做的比较好的一些视频。右边的话，如果说你想优化下一个视频呢，非常简单啊，在它边上的话有一个工具栏，我们直接往下面拉，那你随便点击一个，点一下 OK， 啊，它会跳转到下一个你要优化的一个视频。那我们不需要再返回我们刚才的页面，它可以自动进行一个跳转，随便我点一下啊，它都会进行一个自动的跳转。这样的话，我们来优化我们的一个视频的时候呢，就非常的方便。这里还有一个 TB， 我们点击下它里面还有很多功能啊。这里的话没有显示完，的话，我们可以按住键盘上的 Ctrl 键加减号键啊，你可以看到它下面的话其实还有很多功能啊，只是说刚才我们的屏幕没有显示出来。这里面我用的比较多的就是一个搜索排名的一个查询工具，我们点击一下这个搜索排名，点一下它啊，这个时候我可以按住键盘上 Ctrl 加0啊，恢复我的100%显示。来，我们可以随便点一个关键词。那如果说你是第一次进来的话，它这边的话是没有数据啊，它需要你明天。那这里说了，那你明天再进来看的时候，它就会给你个数据。他说这是你第一次进来查看这个视频的一个搜索位置啊，明天再来，那你将看到显示的位置的随时变化的一个图表。有了这个工具的话，我们可以来追踪我们相关关键词的一个排名。比如说，我想知道我这个网赚项目这个关键词的排名啊，这边的话就会进行一个显示。那明天我们来看的时候，它就会进行一个显示。那下面的话，你可以制定一些关键词，那它可以追踪啊。比如说，我把 GPT 这个关键词加进来，拉到最底部，我们放到最上面，这个就是我们手动加的词，可以分析 GPT 这个视频在这个 GPT 这个标签里面有没有排名。右边的话，它都会进行一个显示出来。这里的话，它还有一个批量发布的一个功能，我们点击一下它。YouTube 的话，它本身也有一个批量发布的功能，但是这个批量的发布的功能的话，它比我们油管的功能的话会多一些。我们频道观众的一个观看的一个习惯来选择一个发布的时间，比如说我这个频道的观众的话，他喜欢在晚上11点看我的视频，那这个 TubeBuddy 这个系统的话，它就可以抓到这一点的话，它就可以把我们的视频定时到11点的时候来发布。如果你用油管自带的定时发布功能，那它就没有这样一个功能。那它提供一个数据分析工具，可以帮助我们用户的话找到最好的一个发布时间。TubeBuddy 的话，它可以同时的话批量的话设置多个视频的一个定时的一个发布时间。啊，油管它自带的话，只能对单个视频的话进行一个定时发布。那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很明显看到，它推荐我们这个发布时间的话是在它推荐的时间，这里可以看到是在星期一晚上的8点钟。那可能我这个频道很多用户的话，他喜欢在星期一的晚上来观看我的视频。那如果我下一次要发布视频的话，就可以用 TubeBuddy 建议时间啊，就可以来发布一下我们这个视频。视频发布以后，我们这里可以点击让它自动加到我们的一个播放列表里面啊。这里的话可以自动增加评论。当我们视频发布以后的话，我们可以自动来发布一下我们的第一条评论啊。比如说第一条评论，我们可以置顶我们推广的一些产品链接啊等等。下面还可以设置，比如说在发布的前24小时，通过邮件的方式来通知我们。还有一个功能的话，就我们可以进行一个评论的抽奖。这里的话有一个选中一个它可以选择我们的一个获奖的一个观众。那比如说你在视频呢当中，你可以叫大家啊在下面评论。那你在下一期视频的话，你可以在评论里面随机啊抽取一个人，给他赠送一些礼品啊，或者说给他一些资料的什么的，它大概就可以这个样子。所以比如说我们选择第一个，从所有评论里面选择，点击一个，找到一个获奖者，我们点一下它。那比如说我这里的话我们选出来了
朋友，啊，他被选中了的话，那我们可以对他进行一个奖励。那如果说你觉得不满意，你还可以再换一个。那因为我这个视频的评论比较少啊，它下面的话可能显示的比较少啊，我们可以在这里面来选啊，这个还是比较好玩。这里还有一个功能，我觉得比较有意思，它可以，因为我们油管上面的话，现在短视频也有流量，那我们可以从我们的长视频里面来截取一段我们这个视频的一个高光时刻。那这里的话，它有一个建议的一个短视频的一个时间段，那它可以分析我们这个视频在哪一个时间段啊，可能停留的人还比较多。比如说这个视频啊，它就帮我们分析出来了，在10分54秒到11分09秒的时候，啊，依然还有51.93%的人还在观看我们这个视频，我们就可以把这一段单独剪辑出来了，发布成一个。然后发布成一个短视频就可以，没有数据支撑，你想从长视频里面剪辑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高光的一个短视频，可能有点难度啊。现在有了 TubeBuddy 的一个帮助，那我们可以快速的找到高光时刻的一个片段视频。这个视频你可以看到，在10分35秒到10分55秒的时候，依然还有63.64%的人在观看。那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时间段截取出来，每个时间你看它都有推荐。可以从他推荐的这些片段里面的，把我们这个视频下载下来，把这个片段时间段的话，全部给剪成短视频，发布到我们的一个油管的短视频，或者发布到TikTok啊，都是没有问题的。这样的话，我们的试错率的话就会大大的降低，那我们就不是盲目的发布短视频了。那还有一个功能的话，我觉得也还不错，比如说我们点击这个卡片，那我们可以在视频的中间部分的话插入，在视频3分53秒的时候提到了一个工具，啊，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可以再点击这个视频，把相关比如说推荐的一些视频的话插入到这个位置来。我们在后面的话又在某一个地方的话可能提到了另外一个视频，这里我们也点了这个加号啊，在视频上面的话可能增加了一个卡片，比如说增加了一个这个视频，我们可以把这2个视频的话插入片段，这2个视频的话作为一个模板啊，这里的话可以设置为它的一个卡片的一个模板。那下次的话，我们点击一个 OK， 那模板里面的名字我可以设一个 ABC，OK， 这里再点个 OK。那下次的话，我们其他视频的话可以直接调用这个 ABC 这里面提到的2个视频，因为有时候我们可能做视频的话，经常会推荐我们一个爆款视频。那我们不用每次的话都手动再去找这个视频，有点麻烦。那我们下次直接用这个模板就可以了。我们点击保存。接下来我们换一个视频给大家演示，比如说我换成下一个视频，啊，我优化下一个视频。点击这个 TB 这个地方，这里有一个 card， 就是我们的卡片，我们可以应用我们这个模板，点击一下应用。那这里的话，我们可以找到我们这个 ABC 刚才创建的一个卡片的一个模板，直接可以运用这个卡片，点击一下它。如果说我们这个视频里面本来有卡片，我们可以把它替换掉。还有一个功能的话，它就可以把我们 URL 中的占位符的话给转换一下。啊，选好以后的话，我们点击这个应用就可以了。那这里的话，它说点击一个 OK， 那这里就在一个应用。我们再来我们这个卡片里面来看一下，点击这个卡片，可以看到刚才的话，我们插入的2个卡片的话，它会自动插进来。那也是我们的一个爆款视频，这样我们可以快速的把我们的爆款视频插入到我们每一个视频里面，可以节省了我们大量的一个时间。那还有个功能就是我们屏幕结束的时候显示的视频，那这个视频的话，我们也可以保存为模板。比如说我把这个设置为这个视频模板，这里显示一个 ANA， 点击 OK， 那就是最后我们推荐的这2个视频的话，下次的话我们也可以直接应用到其他视频上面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我随便点开一个视频，我们点击左上角这个 TB 这个地方，这里有一个结束屏幕，这里我们应用模板，把我们刚才这个 AAA 那这2个视频拖上来。这可以移除我们已经存在的一个视频，点击一下应用。我们点击这个返回，再给大家介绍一下它的一些其他的一些功能。我们点击这里有个播放列表在播放列表里面的话，我们移到播放列表上面，这里有个 TB， 我们可以点击一下，那我们可以来批量设置我们播放列表的一些功能。比如说，翻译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播放列表的话，我们可以批量设置它设为私人的，或者设为公开的，设为不公开也可以，或者说视频的一个。我们播放列表视频的一个排列的一个顺序，我们可以改，我们可以按照发布时间或者说受欢迎的程度，或者说按平均观看的100%进行一个排序。
我们也可以从我们的播放列表移出一些，比如说私人的视频已删除的视频，或者说不公开的一个视频。如果我们视频太多的话，那用这个功能的话，可以来批量管理我们的播放列表，也是非常的方便。我们再点击我们左边这个内容，那 TubeBuddy 的话，它还有一个批量的功能的话，那我非常的喜欢。我可以批量替换，标题里面有个 AI， 那我想把 AI 的话换成一个人工智能如果你手动去更改每一个视频的话，非常麻烦，你需要点进去，那每个视频点进去手动进行更改。或者说你的描述里面有某一个链接可能出错了，比如说这个链接出错了，我想把这个链接的话替换成我正确的一个链接。我们每个视频都加有这个链接。假如说我有100个视频，我要去替换100次，现在有了我们 TubeBuddy 的一个批量功能，那我们可以一键的话把我们想要替换的一些文字的话直接替换掉，非常的方便。那如果你也有这方面的需求的话，一定要用一下 TubeBuddy 这个批量的功能。那么点击右上角这个批量的功能，它可以找到文字或者替换文字。那我们点击一下，我们来测试一下。那我想找我们视频标题里面包含赚钱这2个的视频，把赚钱的改成一个，比如说挣钱。那现在我怎么找呢？这里的话，这里是否包含大小写，你不可以把它勾上，找到它在标题里面或者在描述里面，那我们都可以来找到它。那下面的话给了我们一个案例，比如说我们想把这个找到这段文字，然后把它替换成另外一个链接，那都是可以的。那替换以后，那后面的话它会自动进行更改。我们点击个继续给大家演示一下。那第一个的话就是搜索我的所有的视频里面包含挣钱这2个词的，或者说你可以选择一个播放列表的 ID， 那我们可以把它填进来。我们只照那一个播放列表里面的视频。一般情况我们选择第一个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点击个继续。那这个时候的话，它会把所有我标题里面包含赚钱的一些视频的话，都帮我们找出来。是标题，第二个是描述。如果2个都是绿色的话，在2个里面可能都发现了，都包含这个词。这个时候我们要更改，把它勾上。你要勾选一下，你可以把它勾起来，或者说你这里点击个全选它会把我们所有找到的视频的话全部给我们勾上。你看这里全部勾上，有129个视频。这里点击个继续，这里你点击个 yes， 开始替换。系统的话，它会全自动进行，把我们的文本里面包含赚钱的2个词的话，自动替换成一个挣钱这样的话非常的方便，比我们手动去替换的节省大量的一个时间。这里的话我就不替换了，只给大家演示一下。有需要这种批量替换的一个朋友可以去尝试一下这个功能。那它还可以检测我们哪些视频的话可能没有开通一个广告，没有开通一个获利，我们直接点击一下它。我们点击个开始这个时候的 TubeBuddy 的话，它会就自动帮我们来进行查找，看哪些视频的话，我们可能忘记开通一个获利了这里它已经帮我们检测完毕了，非常的快。那它没有发现，那这个就非常的好。因为我们一个广告要不要开通赚钱，我们这个地方这个视频上 ON 这里我们可以自己设置的，你改成一个 off 的话，它就不会赚钱；改成了 on 的话，它就可以赚钱。这里还有个频道的一个备份功能，备份的一个功能，我们点击一下它。那它可以备份我们视频的 ID、我们频道的名称、我们的标题、我们的标签、我们的描述，这些的话都可以进行一个备份，直接点击一个开始备份就可以了。那它可能需要花费5到24小时去帮我们完成备份。完成备份以后的话，这下面是个链接，点进来这里的话，它会显示我们备份好的一些文件。我们可以点击这里下载按钮，可以把这个表格的话下载下来看一下，它帮我备份好的一些数据。那这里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帮我们备份好的一个描述。我们视频的描述，每一个视频它的一个标题它的标签这里面都会详细的显示出来。那这里的话，你看都有我们的一个这些功能，其实有时候还是有用。当我们的数据太多以后的话，我们可以帮我们这些做一个备份。它这里面还有一个功能，强烈推荐给大家。我们点击右上角这个 TB， 再点击左上角这个工具。工具的话，这里有个点击磁铁，我们来点一下，给大家演示一下。那这个功能有什么用呢？我们来点击这个开始。那这个点击磁铁它有什么用呢？我给大家举个例比如说你运营了一个时尚频道通过这个点击磁铁，你可以进行一个分析发现使用明亮的颜色，或者说使用一些大致的一个缩略图的，可能在你的视频上表现会更好。你可以根据它的这个建议的话，设计更吸引眼球的一些缩略图。你可以通过 A/B 测试来进行进一步的优化最终使你的视频的话，点击率的话进行明显的提高。比如说我这个视频上用了哪个颜色用了哪个字体，或者说我们人的话，他的头像有多大
它会给我们一些建议。那我们这个字，那用什么颜色的字可能点击率比较高？那我们的头像出现什么样的表情可能点击率比较高？它都会给我们建议。会来检测一些元素，就是哪些因素造成了我们这个视频的点击率高？那是露脸的视频，或者说不露脸的视频点击率更高？那它这里面会显示出来。因为我这个视频没有不露脸的视频，所以说这个没有数据。露脸的视频的话，它的点击率是3.29%。如果你频道里面还有不露脸的视频，你可以进行对比，那是露脸的点击率高还是不露脸的点击率高？好，这里还有一个表情，它可以分析，比如说我们主图上，你这个表情，比如说我这个表情比较平静，下面的话它也会给出这里个平静，比较平静，那它的点击率是3.2。如果你是伤心、开心或者是惊讶，它的点击率是多少都会显示出来。因为我的主图只有一个表情，所以说没有更多的数据。这里还有一个尺寸，这里还有一个尺寸。那就是我们这个人在我们这个主图上面，它的占比的大小对我们的点击率的影响。那这里的话，它都会帮我们显示出来。比如说非常小的一个脸的话，点击率是2.84。如果脸出现的比较大的话，点击率是3.32。下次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注意，我们可以尽量的把我们的人物放大，那可能点击率会更高一些。那这里还有一个，你的封面图上面有文字或者说没文字，它的一个点击率的一个对比。没有文字的话，比如说点击率3.44，那有文字的话点击率是3.12，你都可以根据它的一个建议来修改我们的标题。我们还可以看一下，比如说哪一个关键词出现在我们的标题里面，可能点击率比较高。这里面的话，我们在下面的话你都可以看得到，它里面的话都帮你分析出来了。我们点击它以后，你看这里可以查看全部，它会跳转到这个页面。那可能这几个视频的话，它的一个点击率，或者说我们可能是这几个视频它上面出现的一些关键词点击率比较高。下次我们做视频的话，就可以来多参考一下我们这几个视频。那这个是在插件页面的进行分析。那接下来的话，我们还可以打开 Tuber 网站以后，我们点击右上角这里有个账号，可以进入到我们的一个账号的一个后台。在这个地方，你可以点击这里有个加号，增加频道，把你频道增加进来。增加进来以后的话，你就可以来分析一下你的频道的一些数据。那里面的话还有一个功能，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一个停留的一个分析器。比如说你运营了一个教育频道，你发现观众在前30秒的一个流失率很高，有可能就是因为你的一个开头的话不够吸引人。你可以根据这个发现，你可以重新设计一下你视频的一个开头的部分，从而的话可以降低我们的一个流失率，增加我们整体的一个观看时长。这就是它的一个停留分析器的一个功能。我们可以看到，在1分钟的时候，还有60%的人在看着这个视频。那在后面看到一半的时候，还有38%，还有24%，看到结尾的还有27%，到最后的话还有20%、10%。改成其他的可能更吸引人的一些内容。这个功能还是非常的有意思，大家可以去多用一下。点击左上角这里可以返回我们的 TubeBuddy 后台。我换个频道给大家分析一下。这里的话还有一个品牌的一个预警。这个功能有什么用呢？预警以后，我们点击右上角创建一个品牌预警。它这个功能有什么用呢？我的品牌叫做有风。那你使用了这个功能以后的话 ，TubeBuddy 的话，它会自动监测所有提到，比如说我有风这2个关键词的一些视频，或者说评论。有新的视频或者评论提到有风这2个关键词的时候的话，那我们会马上收到一个通知，搜索一个 ChatGPT， 然后这里可以选择一个邮件通知，每天、每周，或者说这可以点击保存。那这个的话，你可以改成你的品牌名字。一旦说 TubeBuddy 发现油管里面有上传 ChatGPT 相关的视频的时候，它就会通知我。你们在用的时候的话，你可以把这个 GPT 换成你们自己品牌的一个词。一旦有人在油管里面提到你们这个品牌，那你马上会收到一个通知。如果说还有评论里面如果出现这个字，那你都会收到一个通知。那这样的话，你可以进行一个快速的一个反应，那你不用手动去找，那它会自动通知你。左边的话，这里还有一个 A/B 测试，那我们可以点击这是右上角的一个 A/B 测试。A/B 测试的话，就是我们可以同时发布2种，我们可以同时发布2种的一个标题描述，或者说一个主图，交给我们 TubeBuddy 去帮我们测试。它测试了可能要测个几天，测完以后的话，它会告诉我，比如说你这个视频哪一个视频的封面图或者标题的一个点击率高，它都会告诉我们。那我们可以进行一个封面图的一个点击率测试，或者说进行我们的一个
标题更改的一个，或者说进行我们标题的测试啊。大家猜测试的时候，我建议大家你同时只改一种，比如说我只改封面，那我来测一下我2个封面哪个点击率高，或者说你只改标题，你试着改一下你的视频的标题，那测几天看一下标题对你的点击率影响大不大。那这里面都可以进行一个设置，非常的简单。这里的话还有个搜索排名的一个跟踪，这里有个关键词的一个追踪，我们点击一下它。那这里的话，你可以增加关键词，比如说我想跟踪一下网上赚钱这个关键词，我点击一个保存。点击保存以后的话，我们就可以到这里有一个排名报告里面来，可以查询一下我们这个报告。那这里我们点击一个生成报告。啊，第一次进来的话，可能你要花费几分钟的时间来看一下我们的视频。啊，比如说这个视频在网上赚钱里面的话，它排名在第20，它排在第12名。在比如说 Google 里面排名的话大于50，它这里面都会告诉我们。那你点击一下它，它会跳过去。通过这个方式的话，你还可以增加更多的一些关键词啊，你可以追踪一下你的关键词在油管里面的一个排名的一个变化，它这里面的话都会告诉你。那最上面的话，这里有一个数据分析，我们点开这个健康分析。那这边的话有个，比如说网站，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这视频的话，主要是从哪些地方进来的。比如说 Google 的话进来最多。WhatsApp 的话也有进来 ，Google 还有笔印，还有 Facebook， 还有 Gmail， 还有我们的电报啊，它会显示我们的视频的话从哪里进来。那这下面的话可以显示我们整个频道的话，比如说我们的一个占比，比如说男性占80%啊，女性占19%啊，从哪个设备进来，比如电脑端占了53%，手机端占38%，还有地域的话这里可以分析。那美国的话可能看我的视频比较多，中国的话可能也多，台湾、香港还有日本、马来西亚、新加坡啊、韩国这里面我们都可以，它都会给我们一个大概的一个数据啊。这里还有一个竞争对手分析，这里点击个管理，你可以把你竞争对手的一个频道的链接放到里面来，那加进来以后的话，你可以实时看到对方的一个频道的一些数据等等。希望本期我们的分享的话，能对你有所帮助，有所启发。当你的频道成长到一定程度的时候，通过这种工具来帮助我们运营我们的频道，分析我们的频道，其实还是非常的必要。有些批量，比如说 TubeBuddy 有一些批量的一些功能的话，当你的视频多的时候，确实非常的有用。如果有任何问题欢迎在视频下方给有风留言，那我们可以交流一下。本期用到这些链接的话，我都会放到视频下方简介里面。兄弟们可以打开这个链接，跟着我一起来操作一下。我们看一下 TubeBuddy 的一个大概的一个价格。它的价格的话，如果说你按年付的就便宜点，只要专业版只要 2.25， 这里有个传奇版就要 14.5。那如果按月付费的话就稍微贵一点点，按月付的话4.5美金专业版，那个传奇版 28.99。它们所包含的功能的话会有所不同你等拉到下面来的话，它会进行一个功能的一个对比，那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去看一下。有时候的话，工具的话，它可以确实帮我们解决很多繁琐的一些事情希望可以帮到你。